送你一个礼物，把天上的云彩拽给你。哇，史蒂夫 ，Thank you。我走了，地上已经不适合我生存了，我要去移居天上了。我去，腾云驾雾你都会了？ What? 晚上到了，该睡觉了。哎。不是，你睡着我睡哪儿啊？这是我的床，乞丐，让你乞丐听不到啊！我去，你怎么没重力了？这是睡觉的最高境界，放空自我。